我和赵兰元老师认识已经有20年了，在20年前，当时北京理工大学出版社出了我一本网文的集子，叫做《方舟再现》，他们找了赵老师来写书评。赵老师可能是因为这件事才知道我在办一个心理师的网站，然后呢就给我们网站投稿，这样。20年来呢，他总共给心理师投稿有150多篇。他曾经说过，他以前给国内的媒体投稿文章呢，经常被乱改，所以呢，他是很不愿意的。只有心理师网站呢，对他的来稿从来是不做任何改动的，所以呢，他主动投稿呢，只是投给心理师。其他的媒体呢是要约稿，他才来写的，所以我和赵老师呢，首先呢是文友。那赵老师给心理师写的这些文章呢，主要都是一些论战的文章，跟反科学文化人论战，跟伪环保人士论战，跟反转基因的人论战。跟动物权利的人士或者组织论战，在这些论战当中呢，他和我都是在同一个战壕了，所以呢，第二个我和赵老师呢还是战友不仅是文友，还是战友，我这里可以主要说一下关于跟反科学文化人的论战，这所谓的科学文化人是国内一般在大学里面搞哲学的人自称的，他们主要是5个人，以前在北大，现在去清华的吴国胜，有上海交大的江小源，清华的刘冰，北大的刘华杰，还有一个是。北师大的田松，他们我开始注意到这些科学文化人呢，也是在2001年那个时候，2000年的时候，因为我当时看到了《中华读书报》对吴国胜有一个采访，他就主张说科学要有禁区，所以呢，我就写了一篇文章来反驳他。就叫科学无禁区。那个时候呢，跟这些反科学文化人的这种争论呢，还是比较友好的，因为他们那个时候还声称自己是在反伪科学比如说反特异功能，所以还有一些共同的基础，所以跟他们呢关系还可以，还是比较友好的。我2001年。去北京的时候呢，当时《中国读书报》的记者还把我和吴国胜他们这帮人，凑在一起，说要当面友好的争论一番。但是也是在那一次，就2001年我去北京的时候呢，第一次跟赵老师见面，他请我到他们家附近的一个饭店吃了一顿饭，知道我是福建人，所以是要请我吃那个福建的佛跳墙。然后那次饭局呢，赵老师给了我一本书，是一个英籍的华人叫侯美婉写的，叫做《基因工程是美梦还是噩梦》。当时赵老师被邀请去当一个科普图书奖的一个终审的评委是牛顿科学世界搞的，现在可能已经没有了。就是一个每年评10部科普好书，然后这本书是已经进入了最后一轮了，但是呢，赵老师看了以后呢，他觉得这本书是一本反科学的、伪科学的书，是不应该来参评这种科普图书奖的。他自己呢，因为这个是属于生物方面的，是遗传工程的，他觉得不是自己的专业，所以呢，希望我能给他把把关，看是不是真的是一个反科学、伪科学的。然后我看了以后呢，觉得呢，的确这个是一本反科学、伪科学的书。他当时反
反对基因工程，也就是后来的反对转基因，实际上是一脉相承的。所以呢，我就写了一篇文章登在心理师上面，说这本书是反科学、伪科学的，是不应该去参加这种评奖的科普图书的评奖的。后来呢，这本书就没有评上，没有评为十大科普好书。那这件事呢，就把那些反科学文化人给得罪了，因为这本书是他们推出来的，是他们想要把它吹捧一下，然后让他得一个奖的，结果呢被我阻挠，就没评上，所以这就得罪他们了。另外呢，那一年2001年大家知道发生了911事件，这些反科学文化人呢写了文章来赞颂那些恐怖主义者。把本拉登什么说成是反美英雄，投稿投到我心理师来，我不给他登。我说我们不能登这种，美化恐怖主义的文章。这件事也把他们得罪了。所以因这两件事一起加在一起呢，这些反科学文化人，就开始组织对我的攻击、抹黑，然后发展下去就跟那些所有的方黑一样，只要是方舟子反对的，他们就支持；只要方舟子支持的，他们就反对。所以以前跟他们还有点共同的基础，就是反伪科学。结果这帮反科学文化人呢，这时候呢就变成了去支持伪科学，向曾经被他们批过的那些伪科学人士、那些搞人体特异功能的人道歉。最后呢又发展到去支持萧传国对我雇凶袭击，那这就变成了完全是立场，完全的是对立的。那在这一场这种争论当中，赵老师是一直是支持我的。那包括我遭到袭击以后，当时赵老师也是第一时间来看望我，然后呢还给我送了链条。说让我防身用的，那是一大把的链条，说你揣到口袋里，万一碰到拿出来，一捂就是一个武器。那郑老师觉得呢，虽然我们两个经常跟别人争论，但他呢主要是跟别人呢是观点之争，而我呢还要断人财路，所以他觉得我是会生命是会有危险的。其实观点之争，你搞不好，虽然不一定会有生命的危险，但是呢，也会受到很大的攻击，因为被你触及到的、批评到的那些人，可能会恼羞成怒，就会用各种各样的办法来攻击你，来抹黑你。那赵老师涉及到的这些争论，有的呢是被认为说是比较极端的，但是呢，也没有见他因此就害怕过，就恐惧过。比如说，他引起最大的争论可能是跟那些动物权利人士的争论。动物权利人士就是那些反对动物实验的，在中国还有一个特点，就反对吃狗肉的。这些人本来也就比较偏激，而且呢会采取一些过激的手段。在国外是这样，在国内也是这样。国外比如说，在我的母校密西根州立大学，就曾经发生过动物权利组织呢去把一个教授的实验室给烧了，就是因为这个教授他在做动物方面的研究，那就把他所有的多年的研究成果一把火都给烧掉，所以这是很偏激。那在中国也是那些反对吃狗肉的，他不只是说在网上跟你争论，他有时候还会采取一些线下的行动。赵老师有一次去电视上跟这些动物权利组织的人辩论，那么这些反对吃狗肉的这些人呢，就去当场去捣乱去了，说派了人去假装是观众，然后要开始辩论的时候，这些人就开始起哄喊口号，然后就集体
退场，啊，根据描述这个情景的一个动物权利人士的话来说，说是当时把赵，说是赵老师从来没见过这种场面，当场就懵了，不知所措。我觉得这个完全是在对赵老师的丑化。根据我对赵老师的理解，他是绝对不会怕这种捣乱的。而且呢，我认为你既然是要辩论，对吧？那么就应该好好的说理，你来捣乱，然后一哄而散，其实呢，恰恰说明了自己心虚，没法跟人好好的辩论。这一点呢，刚好就跟赵老师形成了一个鲜明的对比。赵老师不管是跟别人争论什么样的话题，即使是再激烈的一个话题，他呢都能够做到心平气和的，讲事实、摆道理的。他有一句名言，就是科学不准胡说八道，就是不许胡说的，所以呢，那当然就是要靠事实，要靠逻辑来说服别人的，所以在赵老师身上，他有一种理性的精神。除了有这种大无畏的精神，不怕争论，甚至呢自己只是处于这种少数派，被认为是偏激的一方、极端的一方，他也不怕，所以他身上有一种大无畏的精神，而且呢还有一种理性的精神。那么我们今天追思赵老师，缅怀他的事迹，那更关键的。是要学习弘扬这种大无畏的精神，这种理性的精神，人固有一死，但是呢，精神是可以长存的。